千万不能放进冰箱的5种食物，一定不能大意啊！尤其是最后一种，赶紧拿出来，别拿自己和家人的身体开玩笑。如果说您刚好刷到了这个视频，一定要耐心看完，有可能呢会救你一命的。今天呢就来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，到底是哪5种食物不能够放进冰箱。首先第一种是香蕉，香蕉放入冰箱冷藏会变黑，口感呢就像嚼蜡一样，也不好吃了。而且香蕉释放出来的乙烯气体会导致冰箱内的其他食物变坏。第二种不能放进冰箱的是鸡蛋，我敢说80%的人都是把鸡蛋放进冰箱里的，但是你要知道这鸡蛋的外壳上有多少细菌吗？一旦你把它们放进冰箱，细菌就会把冰箱里的食物进行污染，比如说蔬菜、肉类、剩菜等等。当咱们吃了这些食物之后呢，这些细菌就会进入到我们的身体，对咱们健康非常不好。所以呢，不要把鸡蛋放进冰箱，找一个阴凉干燥的地方存放，也可以用泡沫箱子装着。第三种是蜂蜜，蜂蜜放进冰箱很容易出现结晶的现象，虽然不会变质，但是呢也会影响口感。其实蜂蜜的保质期非常长，无论你把蜂蜜放在哪儿，只要是常温的，都比放在冰箱里来回取要好得多。第四种就是西红柿，外面卖的西红柿大多没有完全的成熟，在存放的过程中，西红柿呢会慢慢的成熟，但是呢放到冰箱中会抑制它的成熟，这样西红柿就会变硬，变得没有味道。所以啊，冷藏会导致西红柿口感变差。第5种是黄瓜和青椒，黄瓜、青椒放进冰箱反而容易坏得快，因为黄瓜储存的适宜温度为10度到12度，青椒为7度到8度。而冰箱里面保鲜室的温度一般是4到5度左右，所以呢，放进冰箱储存的黄瓜、青椒更容易变黑、变软、变味儿。那另外还要告诉大家一个秘密，就是我们厨房里的生抽、老抽大部分都是配制酱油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配料表就知道了。谷氨酸钠是味精，三磷酸钾是防腐剂，橙味和甘酸二钠是比鸡精还要狠10倍的增鲜剂。有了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那都不是健康的酱油。而真正的酱油，你看它的配料表，只有水、黄豆、小麦和盐。就是这个燕庄园散打老酱油，它是用传统工艺手工酿造出来的，是经过了400天的发酵。一打开瓶子呀，你就能闻到浓浓的豆香味儿，口感特别鲜美。无论是炒菜炖肉还是清蒸凉拌，只要加上一点这个酱油啊，味道立马就提升起来了。如果您家里的酱油快吃完了，您可千万别去外面买了，咱们拍上一单回去尝一尝。今天呀，厂家搞活动，直接尝鲜福利价28块8就可以带回家满满2大桶，共4斤6两的酱油。最主要的是它没有添加剂，下方小黄车赶紧去抢，手慢可就没有了。